家人们，你知道清真馆子炖的牛肉为什么那么好吃吗？你知道牛肉到底要不要焯水，放什么调料鲜香又入味吗？今天就把清真店老板亲传的手艺分享给大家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苏。要想好吃，就首选这牛肋条，肥瘦相间，有筋有肉，鲜嫩入味。先在冰箱冷藏半小时排酸，再用您发财的小手温柔的抓洗，浸泡出血水，这是去腥的关键。第二步，一定要冷水下锅，加入干炸黄酒，切记不要加料酒，那样有腥臭味。开小火进行焯水，撇去浮沫。这原汤您一定要保留，很多人都会把原汤倒了，所以您煮出来的肉一点都不香。第三步，炒酱，一勺食用油，一勺甜面酱，增加酱香味，一勺生抽入个底味，小火把这酱料的香味充分炒出来，倒入到这炖肉的汤中，加葱姜、干辣椒段，